1万4台币可以领，这个呢，那就是简易补助金啦，在台湾真的很幸福哦。帮大家比较了一下，这个是田之学田医师他的一个资料，我们可以参考一下。就如果呢，你这次有一些状况的话，在台湾跟在美国的医疗费用是完全天差地别的一个情况。比如说呢，如果你要做筛检的话呢，台湾是免钱啦，那在美国的话呢，每一周不一样，大概是30几块到50几块美金，折合台币就1500块喽。那如果说呢，这个疾管署呢指定派车要去接受筛检，台湾买些免钱啊，哈，虾米都免钱。那美国呢，车资呢大概就是300多到400多块美金这样的一个状况。那住负压隔离病房的话，台湾又是免钱。那可是呢，美国呢大概一天是400到2000美金。那如果说负压隔离病房住完的话，要升等单人房的话呢，台湾又是免费。那美国呢大概是2000美金。然后如果是住加护病房的话呢，我们也是免钱。那美国呢大概是4000到2万美金。其实美国整个医疗费都很贵哦。简单补充几个实际的案例，像我很多同学住美国，对，那有一个同学就跟我抱怨说，在美国看病真的很贵，虽然他们已经有保险了。他说呢，有一次他就是半夜肚子痛，很担心到底是不是得到奇怪的一个病，所以呢，他就去挂了急诊，那也不过照了一个 X 光片。他说收到账单吓一跳，多少？折合台币20000块。折合台币20000块。然后呢，其实大家知道，如果我们在台湾呢，你挂急诊然后照 X 光，像我自己有类似的经验，了不起700块。哦，我还医学中心啊，他们就普通的一个医。